Hello，大家好，这里是敖大爷俱乐部，我是 F1摄影师 David。足球教练锦江。大爷新闻跟你一起聊聊每天凌晨的最新赛况。也会挖掘过去一周车坛与足坛的焦点故事。好，那么我们在刚刚结束的这个周末呢，迎来了日本大奖赛。那总体来讲啊，这个日本大奖赛呢，还是跟上海大奖赛差不多啦，就是说这个场内其实相当无聊，或者说就是它正赛期间啊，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我都看得快睡着了都。哎呀，正好是吃完饭那个时间嘛。对对对，我也是正好是我们吃完午饭。正在消化碳水的时候，正困着呢。对，正困着呢，然后就差点看睡着了。这确实没什么意思啊。这个实话实说是这样的，所以说呢，我们就不去回顾整个正赛了，就也没什么好回顾的。我记得前1到6名好像是完全没有名次变化。这个是就是当时 Sky 的解说就提了一点啊，就是说在永久赛道上前6名的发车和完赛顺序完全没有变化呢，这个在 F1的历史上是第一次。哦，OK。那之前的话有这种情况，但都是在这个街道赛，比如说像新加坡或者是这个摩纳哥，就是半永久或者是街道赛上。那像在这 OK。种永久赛道，就是这种封闭的赛道上出现这种状况呢，还是历史上还是第一次。然后好像全场也就那么几个超车吧，我感觉全场也没有几个超车，数得着的几个。有可能也没有镜头，就是主要是发生在后半对段，他镜头没有照顾到，对对，对，我感觉比赛就是这样一圈一圈就开完了。就跑完了，对对，对。是这样嗯。的。然后那我们就来讲一讲这个场外新闻了，就是说，好。我们从头来回顾一下。那首先啊，就是这个最大的这个看点，本周最大的看点就是角田和劳森，Yuki Tsunoda 和这个 Liam Lawson 两个人交换了位置。那这个也正如我们在之前的大爷新闻里说的那样，就是劳森出局。但不太一样的呢，就是劳森其实并没有完全出局，他还是得到了一个小红牛的位置，也并没有发生之前所说的这个 Franco Colapinto 去这个小牛替换他的位置，也没有出现这个状况。那根据以上的这个啊，我觉得可以总结几点，就是说，第一点，首先这个大牛的车是真的难开啊，是真的难开，基本上只有 Max Verstappen 他开得了，对。然后其次呢，就是说这个Tsunoda 就是 Yuki Tsunoda 他在排位赛失误，没有跑进 Q3，那在 Q2就被淘汰了，甚至还在 Liam Lawson 后面一位，这个还是对，这个排位它这个失误是怎么发生的呢？其实我也挺好奇的。这个应该是如果你仔细去回放一下，我觉得是他的放的位置出问题了，就是说有点就是被别人挡到或者怎么样，那个窗口很糟糕，他没有办法做出一个很好的单圈，所以就失误了。我觉得，车不太好开是一方面，还有就是车队跟他沟通可能是有一些 gap 在里面，有一些不太熟练的地方在里面，导致了这个状况。所以他相当于是最后一圈没开成，等于是没有我做出成绩。觉得是被影响到了，就是有的慢车回场，然后他被影响到了，OK。对，所以哦，没有办法。那这个对啊，哇，这一点主然后再场优势都没有啊。对对，然后再看到那个 Liam Lawson 那边，就是他也很糟糕了。就是说你理论上你回到小牛，然后你是应该，我觉得啊，就是大家对他预期是应该能完爆他的队友伊萨卡加尔的，但很不幸的是呢，他的排位赛和正赛其实都是落后队友了。那是不是另外是也可以说这个哈吉尔开的还不错？可以这样讲，可以这样讲，对，是这样的。嗯。这个还挺有点令人意外了，有点令人意外这一点。对，因为我记得第一场澳洲站嘛，他 Formation Lab 直接就上墙了。我就觉得这个人这个车手是来打酱油的吧。对，然后后来又但是，看两场，好像还行。对。对，但是他撞的那一下之后，非常非常关键的，我觉得点名表扬的就是 Lewis Hamilton 他爸 OK。Anton Hamilton，就是直接就从法拉利坯房跑出去安慰他。我觉得这一点对于车手的心态，就是这种心理马杀鸡啊，我觉得很重要，特啊，OK。别是新人，对，特别是 OK。新人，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就是从这个失败和逆境当中获取转机这样一种能力，我觉得，不论是哪个体育运动吧，我觉得都非常的非常的重要。接下来就是说到这个练习赛，我觉得唯一的看点就是草地发生了多次这个失火的问题，就是现场比较干嘛，春季，然后好像下雨又比较少，然后导致草坪多次的失火，然后出现了红旗，对吧？这次就不是 It must be water 了啊，It must be fire，对吧？
一半海水一半火焰是吧？我们 recall 了之前的一个梗啊，这个草坪多次失火，对，然我觉后得这绝对不是最后一次。是之前嗯，是哪一年？上海也是吗？上海那个7、8号弯应那个该就去也是年吧，就是去年，我印象中就是就是去去年。年是吧？对，然后对，也是干燥炎热，还有一点就是，当时好像风还蛮大的。风海对，那个风，那就对，风还蛮大的。然后再加上那个，就赛车底板不是会磨出那个火星吗？对对，然后再加上强风，就这个，嗯，哎，如果评论区有朋友啊，或者看到这个你们感兴趣，就是它底板那个火花是怎么磨出来的，我可以回头找一些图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是那个火花是怎么产生的。对，简单给大家讲一下底板。然后，好，那过了练习赛呢，其实练习赛就没有什么好看的了，就大家在跑在测试怎么样。那其实练习赛角田跑的还可以啦，角田其实跑的还可以了，但是对，我后来相信很多人这个排位赛，练习赛就是看角田跑的怎么样，别的都不在乎。对对对，他绝对主场嘛，他绝对主场嘛。对，对，然后再讲到这个排位赛，其实排位赛刚才说过了，角田和劳森换队的这一对，其实其他的呢，再就是比如说伊萨卡扎发挥的很好，那最重要的其实就是 Max Verstappen 他的完美发挥。然后他自己的这个排位赛后采访说啊，他说他感觉一圈里面有大概5次，他马上就要失控冲出去撞出去了，但是他就是哦，OK，很完美。我觉得可以，大家这样就是在比如说 YouTube 啊，或者是 Twitter，或者是任何你能找得到的社交媒体上，你去找他那一圈的杆位单圈的车载，就是你跟着那一圈去学，就是在模拟器上你要开的话，就跟着那一圈去学。那个一圈，我觉得是在苏朱卡就是铃鹿这条赛道你能想象得到的最完美的线路，哦，OK，就是真的就是把车推向极限了，就是那是绝那个角度。对的极限。对，就是OK，我觉得怎么说呢？我不觉得其他的车队车手或者说跑出来的任何一圈能比这个极限再多哪怕一丁点，一丁点都没有，没有任何余量，就是完美的一圈。哦，哇，评价这么高。对，就是非常完美的一圈。就是很多人开玩笑嘛，说他是汽车人，就是一个无情的开车机器。对，就大概是这样。就是这个车的容错概率，就这个车首先它的容错概率比较低，但是维斯塔潘在这一圈里的发挥也可以说是绝对完美，就是你没有办法嗯，想象比这个更完美的一圈了。最后要提到的就是正赛了，然后正如之前讲的那样，就是超级无聊，然后正好又是在吃完饭的这个时间，大家看的都困得要睡着了，我也差点睡着了。然后锦江老师这个看到后面，然后就说：“哎呀，没什么变数了，好了，我先走了。就是最后我记得你十几圈都没看是吧？后来真的没有什么变数了，就看到一哎，对，半。真的没有，对对对，真的就没有。然后跑着跑着，你甚至希望那草坪再着一点火，然后带来一点变数，但是就是什么都没有。嗯，哦，这么对，说也是这么就少有的 F1全车完赛的一场比赛，对吧？对，因为 F1历史上我记得，就哪怕包括这一场，好像都不超过20场，就是全车完赛，在历史上都很少，而且绝75年大部分历史上。对，在绝大部分还都是发生在近15年吧，可以这么说，哦10年，就是赛车，OK，OK，OK，的稳定性上来以后啊，这个基本上都是发生在最近。嗯，对，然后那这样吧，我们最后聊一个亮点，就是说整场比赛唯一值得聊的一点，就是说，维斯塔潘和这个诺里斯在出战的时候，就是他们换胎出战的那一下，啊，就两上草那个是吧？好，那就是这一点的话，我不知道锦江怎么看啊？就是你觉得那一下从你的角度来看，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觉得是谁的过错更大一点？我感觉啊，以我以我有限的这个道路开车的这个经验，就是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应该是 Max Verstappen 当时进站应该是 Max Verstappen 先进站，对吧对，？Norris 在后边，本来就是落后1、2秒钟嘛。但是其实那个红牛换轮胎应该是稍微慢了一点，比迈凯伦三慢了一点。点九秒，对对对，慢了一点就意味着两个车几乎就是要同时出去嘛。但其实我感觉 Max Verstappen 还是稍微领先一点，但是那个红牛的 P 房应该是在迈凯伦后边，对吧？所以他先对出来。但是 OK，这个就回到我个人开车经验了。我个人开车经验就是说，你车在主直道上，对吧？你是拥有这个路权的，对不对？你其他车要加塞进来，你要确定道路上这个车至少在不踩刹车的情况下不会撞到你。对我本能的是这么觉得，所以理论上来讲，如果 Max Verstappen 正常按照这个 P 房的车速出去，如果会撞到诺里斯，那就是诺里斯的问题嘛。
所以诺里斯理论上来讲就要给他让车嘛，我是这么浅显的感觉的。当然，我对这个具体的规则没有那么熟悉。然后我看到结果就是 Max Verstappen 出去，就是看到诺里斯过来，他也没鸟他，继续往前开，然后诺里斯被挤到那个草地上，然后就随后减速，就最后还是在 Verstappen 后边出了这个纰漏。对对。我觉得刚才锦江说的基本上就是对的，在 FIA 规则里面也基本上是这样的，就是说一个车你已经在这个出去的这个直道上了，其实你就是有路权的，这一点是没有问题的。那在这一点事情上，我觉得锦江说的基本上就对了。然后有几个小的点，第一个就是红牛它首先换胎换慢了，这个是毋庸置疑的。本来他们进站之前应该是差1.4秒还是多少，然后你正好3.9，那就是差不多把这个你的领先优势的几乎抹平了。那你理论上两个人几乎就是同时得出战，那么你可以看到，就是诺里斯在使出他的那个 pit 那个格子的时候，其实维斯塔潘已经开过去一点点了，差不多领先半个车身这样。那理论上你就应该让车，或者甚至说，我觉得，如果说赛会要追究的话，其实是应该主要的责任追究在迈凯伦的车组上的，就是他有点不安全释放。OK。他在释放之前，他要确定后边的车不会就是没有这个路权的问题。对，OK。理论上，所以也不是诺里斯的问题，是他的车组的问题。然后就把诺里斯放在了这个尴尬的地方。对，就是让他不得不贴上去。对，是这样，就是车手嘛，你在跑的时候你是六亲不认的，就是我不管你谁，反正你只要放我出去，我就要冲过去，我就要超过你，而且是这两个人就是在争总冠军的，他不可能让的，这是不可能的事情。然后，对吧？你如果没有这个心态，那你为什么不去麦当劳打工呢？对吧？对吧？然后那这个事情，我觉得你要一定要 blame 一个人，一定要责怪一个人的话，那就是迈凯伦的车组，我觉得其实是有不安全释放的。如果我是 FIA 的话，我可能会罚他一点，比如说罚5万欧元或者怎么样。对 ，OK。就其实是不太对的，但是可能车组也是在那一下杀红了眼，就是不行了，这个他们要换慢了，我们要抓紧机会，我们就要争这口气，赶紧走，赶紧冲，然后就是出现了这个状况。对，我记得 David 之前哪一次说过，就说 F1 比赛有的时候不仅需要合理利用规则，还需要合理破坏规则，是吧？在游走在这个灰色的地带，对，游走在灰色的边缘。对，说到这个诺里斯跟维斯塔潘的这个争这个出P房的这一下，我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诺里斯的车应该是围场最快的车，对吧？他为什么全场追不上维斯塔潘呢？是因为维斯塔潘真的就开出了极限的这个极限的走线，还是说车队的策略问题，还是诺里斯的驾驶问题，还是车已经没有那么快了？这个我特别好奇，因为他一整场都没追上，从发车开始。对，这个是个很好的问题，我觉得这个是个很好的问题，就是我觉得对，正好趁着这场比较无聊，我们来解释一下这个，就是说不仅是诺里斯没有追上维斯塔潘，甚至你看后面的那个 Oscar Piastri 其实也是没有超过诺里斯的。对，你反过来想也是这样的，就是很明显能看出来，这个 Oscar Piastri 他的节奏是比 Lando Norris 要快的，但是他并没有超过去。那我觉得在苏苏卡这一站，其实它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点，就是这个赛道特点，它是永久赛道，它修建的时间非常的早。那么现在 F1 的车呢，又慢慢的演化变得非常的大，因此就是说主要的原因是这条赛道狭窄且超车点比较少。对，它基本上超车点，我觉得比较余量比较大的超车点只有那个第一弯那个地方。我只是记得就是在介绍这个赛道的时候，官方有介绍说这个整个零路赛道只有一个 DRS 区，是吧？其他的赛道都是2个，甚至还有3个的，是不是？然后这个零路赛道只有一个 DRS 区，然后当时觉得这个是不想让你好好超车，是吧？对，它就很难超车，而且历史上，比如说90年代其实有那个普罗斯特和阿通塞纳，应该是在最后那个弯那个地方，就是说有非常狗血的这个争夺位置的状况出现了。这个你们如果老车迷熟悉的话，应该能想起来那个画面，两个人最后就直接撞到一块儿，这谁也不服谁，你不让我跑是吧？好，你也别跑了，大家一起出去，就是有这种状况。对，
所以这一场其实很明显，包括后面我记得最后有大概到倒数第8圈的时候吧，就是 Piastri 超到追赶到 Lando Norris 后面差不多1.9秒的样子，就是 DRS 区的末端，但是他就是没有超过去。然后呢，他紧接着在那个3、4、5号弯，就是那个 S 弯那边，嗯对，就是樱花树下那一片，就，chicane。是一个也不是 chicane 了，就是一个连续的 S 弯，然后哦，OK 你看 OK，他那我记错了。从嗯，从1.9秒瞬间被拉到6.5秒，就是你会发现这个赛道跟车了以后，它跟在后面，它的哦乱流、它的热气流、脏气流就会一下子就把后面的车的那个气动的整个布局打乱，它就没有办法跟得上。所以，简而言之呢，就是这条赛道的特点导致它难超车，然后跟车的时候会被甩开，所以导致了这样一个状况。然后，维斯塔潘就是全场有干净气流，然后他就跑得很好。对，我，OK。我觉得，哦，基本上是这样。那我就有第二个问题了。第二个问题就是说，那如果这样讲的话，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其实车队在比赛一开始就知道这条赛道是很难超车的？那如果是这对对。样的话，车队应该从策略上应该有所行动吧？比如说，他们两辆车第二名、第三名，完全可以让一辆车先进站，然后一个 undercut 一个 overcut 这样去打 Verstappen。但是好像他们也没有这样做，这个我就很好奇。呃，这个的话，其实我记得是 Piastri 是先进站了，然后 Lando Norris 和 Max Verstappen 是同圈进站的。其实他们有尝试着去做 undercut，他们有 OK。这样尝试，但问题在于说，他们的进站时间点选的很糟糕，就是 Piastri 出去以后其实是掉在车阵里面的，哦，OK。就是他所以他们有没有等，尝试这样做，但是没有得逞，没有成功，所以对，就丢掉了这个机会。因为他们是1、2、3嘛，然后后面4、5、6、7、8这些人其实没有进站，然后你就让 嗯，Piastri 进站了，那么他出来的这个窗口其实挺差的，因为他如哦果还有就是他出来以后那个轮胎其实没暖起来，所以说他出来那一圈其实 push 的不是很好，所以没办法，但是，OK。呃这个其实都是小事了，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在后面大概我记得倒数第13还是第12圈的时候，如果在那一个时间节点去让 Piastri 跟 Lando Norris 交换位置，让 啊，Piastri 去试一下。去超越去试一下，然后给 Max Verstappen 施加一点压力，说不定这场比赛还有机会。如果你不成功，你最后一圈换回来嘛。对对，但对。是可能他们车队内部有什么这个所谓的 Papaya rules 或者怎样，然后就没有这样做，所以其实有点看不懂了。反正我是看不懂了。哦但是，OK 对总的来说，就是我觉得是车队指令的一个失误。对，不然的 OK。话，这场比赛其实还是可以有机会的，或者还是可以有更多哦更精彩的地方。好，那这个赛车就讲到这里，然后接下来进入足球的部分。，OK。足球的部分，那上一周，哎呀，比赛其实非常多啊，包括英超连踢了2轮，然后意甲、西甲还有德甲都在周中进行了各自国家的这个杯赛的关键的比赛，基本都是打到半决赛这个级别了。但是坦白说，首先我觉得拿到第一个新闻来讲的呢，其实是法甲，因为呢，巴黎圣日耳曼在上周末啊战胜了自己的对手，已经提前夺得了法甲联赛的冠军。哦，恭喜恭这是不知道喜恭喜！提前多少轮，我都没有算提前多少轮，应该是大概7、8轮的样子吧。对对对，提前夺冠了，所以提前夺冠之后，巴黎就只有一个目标了，就是今年的欧冠奖杯。坦白讲，我觉得就多聊两句吧，因为巴黎夺冠了嘛，我觉得我个人对大巴黎，坦白说了，一直的刻板印象就是中东土豪嘛，然后烧钱啊，对，然后就是花各种冤枉钱，然后砸钱买球星，然后冤枉钱。成绩也一直不好，然后就是乱七八糟的，管理也一片混乱，就觉得好像除了钱一无是处的那种感觉。刻板印象，真的刻板印象。但坦白说，今年其实不是从今年，从去年路易斯恩里克成为大巴黎的这个主帅之后呢，我个人能够感觉到这个巴黎圣日耳曼其实一点点在发生变化。你看这个赛季，虽然姆巴佩离开了这个球队，大巴黎看上去的这个腥味儿更淡了一些，但是你看他球队的这个成绩其实反而比上赛季要好，至少从截止目前，他欧冠可以淘汰不可一世利物浦。他从这个执教水平呀，包括球员调教呀，包括球队对，整体比赛当中表现出的这个竞技状态，其实我相信大家都看在眼里的，是这个有目共睹的。对，那所以我能理解，其实恩里克在这边的角色就相比他前任的一些名帅了，他更像是一个
长期的建设者，或者更把这个地方当自己的家业一样，或者就当做自己个人的事业一样来做了，就是说会有更多的可以说是更多的责任感在身上嘛，可以这样讲吗？或者我更多的会觉得，路易斯恩里克其实是带着自己的想法来的，不是啊，OK。别人push 他，或者不是别人拿钱砸他把他砸过来的，啊，他是有一个这种感觉。自我的内驱力，或者叫自我的一个驱动力。他说我对想把对对对这件事儿做好，他是这种感觉。对对，就我觉 OK。得首先他内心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想法，因为很多主教嗯。练啊，我在猜测了，他多少有点为了这个个人利益来的，哪怕这个球队他觉得他内心觉得是个烂摊子，或者觉得不好收拾，他至少是份不错的工作，对吧？他是把它当对对。活来干的。对，路易斯·里克，我是觉得他从来到巴黎的第一天就有非常明确的想法，他很清楚巴黎，我就想要把巴黎搞成这个样子，而且这样搞是能搞成的。对，他给我非常明确的这种非常强烈的这种感觉，所以我是觉得今年的巴黎值得期待了。对，包括你还记不记 OK。得我们预测欧冠的时候，其实我们不是预测每四支球队里面预测一支球队能不能进四强嘛？我其实啊，当时死亡 就没有选 flag。利物浦，我当时没有选利物浦，我选的是巴黎。那接下来再提一个昨天刚刚结束的比赛，可能有点让人大跌眼镜啊。但坦白说，因为第一2周前是国际比赛日，对吧？我们大家都说所谓的这个非法病毒啊，就是说大家踢完国际比赛日回来状态都不好，这是第一。对。第二呢，马上这周中欧冠又要踢了，欧冠的这个8强淘汰赛1/4淘汰赛又要踢了，所以呢，这一轮啊，就是上周末的这个欧洲5大联赛，尤其这些有欧冠比赛任务的球队啊，你很难说他踢得认真啊，就是对，大家都在划水啊，总体上就是嗯。欧冠球队集体划水的一个周末。那这个周末，但是有一个球队啊，虽然没有欧冠任务在踢，但也在假装在踢欧冠，在划水，最后比赛输了。这个球队就是刚才也提到，就是利物浦。利物浦呢，哎，状态非常不在状态。客场3-2、2-3输给了这个富勒姆啊、来自伦敦的一支球队。整场我们要比赛呢，放个梗图在就是这边吗？我们要放个梗图吗？啊，这梗图已经到处都是了，我觉得都不用我们自己放。好好好。那总之呢，好。就是我印象比较深的几个瞬间吧。首先就是范迪克的2个，不能说失误吧，但是富勒姆的3个进球里面2个进球就是在范迪克的眼皮子底下进的。第一个球呢，是我们还原一下富勒姆一个45度角传中，传中呢是传到范迪克的另外一侧，就是他的另外一个中后卫，另外一个中后卫争顶没有顶过富勒姆的前锋，这个球就来到范迪克这边，但是范迪克呢没有跟紧他边上的这个前锋，而这个前锋呢就顺势一脚就打进死角，这个就是利物浦的第一个球。但坦白说，这个球我反复看，我反复回想代入啊，如果我是范迪克那个位置，因为那个球呢是从他的身前45度传到身后，对吧？他需要转身回追，回追的过程中呢，他盯的这个前锋其实并不贴身，所以呢，他同时要回头，然后要看这个球到哪里，同时还要盯住他边上这个后卫。坦白说是相当有难度的了。作为职业球员来说，也许我们应该要求他做到，但我客观来讲，这个是一个特别难的事情。总之就是他可能也就差了那半步，但是这个球反正就是从他这个身边打进，这是第一个丢球。第二个丢球就有点，第二个丢球我觉得是范迪克注意力不集中了，我觉得可能是长期比赛有点疲劳了。第二球呢就是禁区前一个解围的一个高球吧，然后呢范迪克和对方的前锋同时在这个球要落下来的这个位置附近，然后这个球落下来的时候呢，2个人几乎是同时触球，但是呢范迪克的这个身形啊，他是往前冲的，然后就是冲出往禁区外冲的这么一个动态，然后富勒姆的对方这个前锋呢是把球勾了一下，就是背身勾了一下，把球勾到自己的身后，就勾向了利物浦的禁区嘛。这个球一勾呢，范迪克就飞出去了，人就不见了。然后，对，我觉得明显他身体没有做好准备，或者说他对这个球的预判啊出现了很明显的失误，然后富勒姆就又打进了一个球，一共就3个球嘛，就是2个球都跟这个范迪克有关。这个对于利物浦的队长啊后防的这个定海神针来说，我感觉有点不应该了。但我觉得侧面可能也体现了，对，侧面可能也体现了球队近期，尤其是上周中吧，他们刚踢了这个莫西塞德比，就是跟埃弗顿踢了这个莫西塞德比。虽然那场比赛赢了，但是可以想象的是，这场比赛对球队的消耗非常非常之大。事实上，也不光是范迪克一个人了，我觉得整个利物浦球队都不太在状态。
导致呢就是弗洛姆早早的就打进3球领先利物浦。利物浦后来最后也就是下半场也反扑进了一个球，最后比分定格在3-2。但确实，我相信这绝对不是利物浦想要的结果。而且你似乎除了周中的那个埃弗顿的比赛，我也找不到什么理由，就是你下周中又不踢欧冠，你也不需要留力，对吧？按理说你应该是100%的状态，全主力阵容出现在这个球场上，但是没想到踢成这个样子。确实有点不应该了但坦白说，这场比赛之后，因为本轮阿森纳就是排名第2的阿森纳，他也没有拿下比赛。其实这个领先的优势还是很明显了，但就是我相信，即便是再悲观的利物浦的球迷，也不会觉得利物浦会丢到这个联赛冠军了。我相信不会了，这次他真的不会了。但是就是觉得有点不爽嘛，对吧？就是有点不甘心，对吧？另外一场英超比较无聊的比赛了，就是这个曼联跟曼城两个队打成了0-0，这是今天凌晨的结束的比赛。这个比赛日本大奖赛比哪个更无聊？哎，我都没看完，就反正大家自己意会吧。OK， 那有关曼城呢，还有一个场外的信息了，就是曼城的这个中场绝对的主力啊，效力球队多年的这个德布劳内，凯文·德布劳内 （Kevin De Bruyne）。上周宣布呢，这个赛季结束之后，他将离队，然后结束自己应该是8年的这个曼城的职业生涯。坦白讲，德布劳内应该是把他职业生涯里面最黄金的这8年献给了曼城。因为今年他已经33岁了嘛。那德布劳内呢，我觉得想借这个机会也稍微多说2句，就是被人津津乐道的这个所谓的布丁连线德布劳内我们就都俗称他丁丁嘛，然后那个布丁连线的布呢，应该大家都知道，就是摩恩布哈兰Erling Haaland。这个布丁连线就是经常大家在比赛里面能够看到这种德布劳内在中场传出一个非常刁钻的及时又刁钻的球找到哈兰德破门。这个布丁连线也算是英超的一个亮丽的风景线了。在布丁连线之前，可能被人提起最多的所谓的这个连线，就是当年切尔西的这个科法连线。科法连线就是迭戈科斯塔和中场的这个法布雷加斯就是一个能进球，一个能传球。对，就这样的组合在多年之后在曼城的这个布丁连线上面又重现。然后而且德布劳内我觉得相比法布雷加斯当年的这个传球技巧我觉得会更胜一筹，主要是体现在第一，他传球速度会比这个法布雷加斯快，甚至他有时候传球像炮弹一样，就那个球又快又准，直接喂到球员的这个脚下或者头顶这个真是作为前锋来讲就是进球进的也舒服。对，然后作为对方防守球员，因为这个球速太快，基本上也来不及伸脚，反应不过来，这个球就已经进了这是我觉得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他传球的时机非常快，基本上你看他那个球有的时候基本上就不怎么调整，因为有时候我们看球自己踢球也都知道，有些球你出脚之前，你看那个球在脚底下不是在你出脚的就是教科书上规定的那个球离脚的所在的那个位置，你需要多少调整一下，要么调整一下球，要么调整一下步伐。但是你经常看到德布劳内的传球他一旦看准这个机会之后，他可以第一时间把球传出去。从学院派角度讲，这个不是一个最佳的传球时机，他都一定要把这个球就在这个时机把它传出去，而且传得又准又快。可以多提一下，德布劳内在英超的这8年时间，8个赛季拿了6个英超冠军这在英超这个竞争这么激烈的联赛里面，8年拿6个英超冠军，这堪称奇迹了，应该是除此之外还有2个足总杯的冠军，5个联赛杯的冠军，还有欧冠而且包括同年的3冠王。对，甚至现在在曼城的这个主场你能够经常听到球迷专门给德布劳内做的一首歌，就是专门凯文德布劳内之歌这个歌也是挺有趣的。我觉得大概率德布劳内应该也不会立刻退役了，他还是会继续自己的职业生涯，只不过可能是在别的地方。那这样的话大家就产生了2个非常大的疑问。第一个疑问就是说，那曼城缺少了德布劳内之后，下赛季该怎么办现在呢就媒体都开始各种猜测了。我看到现在媒体包括我个人预测最多的应该是来自勒沃库森的这个威尔茨威尔茨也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勒沃库森的中场指挥官，在德国他在德甲，在德国球员里面相对来讲算是一个有灵性的，就比较有踢球比较有想法的，比较天马行空的这个球员但坦白说以我个人观察来看，
我觉得他没有达到德布劳内那个高度。他确实是一个希望之星，但是我觉得跟德布劳内比，绝对不是德布劳内的平替即便德布劳内，即便维尔茨加盟了曼城，曼城也不会就是说把维尔茨换到这个德布劳内这个位置，其他地方不用动，这个球就可以照踢，肯定不是这样子。如果以维尔茨为核心的话，围绕维尔茨建队的话，球队整个打法还是会发生一个比较大的变化，这是我个人的这个预测。而且除了威尔茨，坦白讲，你就算觉得威尔茨不合适，放眼今天的这个国际足坛，我还真的就没有找到另外一个比威尔茨更合适的，这可能也是一个无奈的现状吧。对他评价这么高吗？就是非他不可，现在是吗？我觉得德布劳内至少从传球的这一项来说，真的是无人能及。对，已经是登峰造极之作，就是而且甚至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有球员能够把球传得这么准。就我看了这么多年，真的是非常非常准。对，意识、速度，然后精准程度，真的没得话讲。对，大家可能也关注，就是那德布劳内下一站去哪儿呢？我个人觉得呢，因为我看到一个流出来的一个新闻，就是说德布劳内其实有跟曼城谈过续约这件事情，只是曼城提出来的这个续约的条件呢是降薪续约，薪水大幅度下降。他就是说，球队可能还是愿意让德布劳内留队，即便是继续踢，甚至打替补，还是觉得德布劳内对球队仍然是有贡献的。那在这个基础上，德布劳内如果没有续约，那我大概率的就觉得说，德布劳内可能是想找一份钱比较多的工作，或者说能够对他踢了这么多年球，你看该有的荣誉都有了，是不是？职业生涯末年，这个多捞一点，说的通俗一点，这个也合情合理，是吧？反正总之，我觉得在职业生涯末期，包括他个人的这个形象呀，个人影响力啊，一定程度上也有个人品牌了，他拥有更好的待遇，这个合情合理嘛。当然，虽然从竞技层面，他可能已经不再年轻了，所以我觉得如果这样看的话，也许。如果是他追求更好的待遇，他有可能会选择沙特的这个联赛或者是美职联。那同时呢，如果他是担心自己将来在曼城打不到主力位置，而不是因为自己想拿到更高的薪水的话，那也许他有这么几个选择。第一个选择，他当然是怎么讲，落叶归根的两个选项嘛。所谓落叶归根选项，就是说他是比利时人，德布劳内是比利时人，他有可能会选择一个比利时的球队，结束自己的职业生涯，在那里踢完最后几年球，这是一种选择。第二种选择呢，他其实在加盟这个曼城之前，其实是在德甲的沃尔夫斯堡踢过也是踢过很长的一段时间，所以他在那里，我相信他在那里也留下很多美好的回忆，也有很多球迷也许在今天还在想念他，所以他回到德甲的沃尔夫斯堡也许也是第二个选择。那第三个选择呢，就是很多英超，我得说很多英超球员都会选择的一条路径，那就是去意甲。虽然我们对意甲没有任何这个冒犯的意思，但是客观上来讲，很多英超球员在职业生涯末年有点踢不动了，好像意甲还能踢，就再去意甲再踢几年。其实这个例子很多了，包括本赛季曼城的这个凯尔沃克就去了 AC 米兰嘛，对，也包括我们熟知的这个卢卡库从曼联去了这个国米，还带着国米拿了冠军，对吧？这种例子都挺多的。对，所以这也是一种选择。开不动了，去 WEC 跑一跑。也许是类似的，对。Sorry。总之，这个就是我们对德布劳内未来走向的一个预测因为我们也祝他好运。以上就是敖大爷俱乐部的全部内容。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还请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每一期节目都会同时发布在小宇宙、Apple Podcast、Spotify、YouTube 和哔哩哔哩，欢迎收听和收看。敖大爷，请加入敖大爷俱乐部。不敖大爷，更要加入敖大爷俱乐部。说到这一点的话，英超快结束了。那你记得我们前一年去看了那个英超的那个就是5场就是11场比赛最后那一轮嘛，就有一个新加坡的那个活动。对，今年如果有的话，我觉得我们也可以去，然后现场给大家直播一下，看一下这个状况。对，我们看我觉得那是一个对，如果有这个机会，我觉得那是一个挺好的、很独特的体验。对，而且它有点像嘉年华，就是看比赛的外边还有很多好玩的那些活动，小游戏也对。对，我觉得今天有机会我们可以去现场做一个 vlog 给大家，还是很值得做那个事情。我很喜欢那个活动。但我们也希望
最好到最后一轮的时候啊，英超还有点什么悬念吧？不要哦，有点困难。有点困难。